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闭嘴闭嘴。喂，分手就分手爸，我是你爸吗？不是的。不是你喊上爸的。我的。你谁家孩子？你给我去呗！等我，你等我啊！捣蛋，捣蛋。你怎么知道？你他妈的，你看你锁在我车上、啊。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！哥，问一下，你有女朋友吗？没有啊。那你看我长得漂亮吗？漂亮。我长得美吗？美。那你愿意娶我吗？愿意。哼，听没听到？我跟你说，不是没有傻逼要我，只有意思。我操，偷人！快点！兄弟！